，Hello， 你们好，加油加油！前面还很远吗？我们要直接去内洞的出口。哦，你们要直接去内洞的出口？就是它不是有一个森林步道比较远吗？我们对。你是从森林步道那边来？对，我从另外一边的森林步道进来的。哦，所以你也不知道那边？你们要从那个什么内洞林道出去吗？对啊，就是比较近的那条。哦，比较近的那一条。哎，就要从大门口出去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哦，应该快到了吧？好，我就当做它快到了，因为觉得有点喘。你们的速度大概15到20分钟，可以看到那个出口。一个交叉口。哦，好。那有地方可以休息。好。那边就是最高点了。OK。那接下来再往下走就好了。对，再往下走，但是它有个岔路可以往上走到尽头。哦，不了。对，那个就还要再半小时。OK， 好。对啊，再看到那个看到有休息的地方，我们就可以往下走，就可以就是往下走了。OK， 好，感谢，加油加油。那边比较晒不到太阳，所以应该会比这边更湿滑一点。慢慢走。好，谢谢。